亚历山大和发条老鼠。来人啊！救命啊！有老鼠！连声的尖叫后，跟着是一阵稀里哗啦，杯子、碟子和勺子四处乱飞。亚历山大撒开小脚，有多快就跑多快，向他的小洞跑去。亚历山大不过是想找一点面包屑而已，可是那些人每次见到他，不是尖叫着喊救命，就是操起扫帚来赶他。有一天，那所房子里一个人也没有。亚历山大听到安妮的房间传出一阵吱吱声，他偷偷溜进去。你猜，他看见什么啦？另一只老鼠，但不是像它一样的普通老鼠。它没有脚，该长脚的地方只有2个小轮子，背上还插着一把钥匙。你是谁呀？亚历山大问。我是发条老鼠威利，安妮心爱的玩具。他们给我上发条，我就能转着圈跑。他们还喜欢抱着我。夜里，我睡在一个软软的白色枕头上，挨在布娃娃和羊毛泰迪熊中间。人人都爱我。他们对我可不怎么样，亚历山大伤心地说。可是他很高兴找到了一个朋友。我们去厨房吧，找些面包屑来，他说。哦，我去不了，威利说。他们给我上了发条，我才能动。可是我不在乎，人人都爱我。亚历山大也开始喜欢上威利了。他一有机会就去看威利。他给威利讲自己的历险故事，如何躲过打来的扫帚、飞来的碟子，还有老鼠夹子。威利跟他聊玩具企鹅、羊毛泰迪熊，聊得最多的还是安妮。2个好朋友在一起度过了许多快乐时光。可是，当亚历山大独自躲进他那黑暗的藏身处时，他一想起威利，就又羡慕又嫉妒。唉，他叹气道，为什么我不能做一只发条老鼠，像威利那样，被人抱着，被人爱？有一天，威利说起一个奇怪的故事。我听说呀，他神秘兮兮地低声说，在花园里，就在鹅卵石小路的尽头，靠近黑莓丛的地方，住着一只魔法蜥蜴。它能把一种动物变成另外一种动物。那就是说，亚历山大说，它能把我变成像你一样的发条老鼠。那天下午，亚历山大跑进花园里，一直跑到那条小路的尽头。蜥蜴，蜥蜴，他低声喊。突然，一只大蜥蜴站在他面前，全身上下像香花和蝴蝶般五彩缤纷。
你是不是真的能把我变成一只发条老鼠？亚历山大用颤抖的声音问道。月圆之夜，蜥蜴说，带一颗紫色的鹅卵石给我。一天接着一天，亚历山大在花园里寻找紫色的鹅卵石，他怎么也找不到。他能找到黄色、红色和绿色的鹅卵石，可是连一颗小小的紫色鹅卵石也找不到。最后，他又累又饿，只好跑回那所房子。在储藏室的角落，他看见一个箱子，里面装满了旧玩具。在那儿，就在积木和破旧的布娃娃中间，还有威力。这是怎么回事？亚历山大惊讶地问。威利告诉他一个伤心的故事。原来安妮过生日了，在生日晚会上，每个人都带来了一件礼物。第二天，威利叹气道，有许多旧玩具就被丢弃到这个箱子里，我们就统统都要被扔掉。亚历山大几乎要哭出来了。可怜的威利，可怜的威利，他想。可就在这时，一样东西突然出现在他眼前。这怎么可能？是的，就是它，一颗小小的紫色鹅卵石。他紧紧地抱着那颗珍贵的鹅卵石，兴冲冲地跑到花园里。天上有一轮满月，亚历山大上气不接下气地跑到黑莓丛边。蜥蜴，蜥蜴，黑莓丛里的蜥蜴！他急匆匆地喊着，叶子一阵沙沙作响。那只蜥蜴就站在他面前。月亮圆了，鹅卵石找到了。蜥蜴说，你想变成谁？你想变成什么？我想变成……亚历山大停住了，接着他突然说道，蜥蜴，蜥蜴，你能把威力变成像我一样的老鼠吗？蜥蜴眨了眨眼，一道刺眼的强光闪过。然后一切安静下来，那颗鹅卵石不见了。亚历山大跑回那所房子，有多快就跑多快。那个箱子还在，可是里面是空的。太晚了，他想着，心情沉重地回到墙角边他的小洞。什么东西在吱吱叫？亚历山大小心翼翼地靠近洞口，里面有一只老鼠。你是谁呀？亚历山大有点害怕地问道。我的名字叫威利，那只老鼠说。威利！亚历山大叫起来，那只蜥蜴做到了！他一把抱住威利，然后他们一起跑到花园里的小路上，他们在那里跳起舞来，直到天亮。